你是就是好奇你打扮的也挺洋气的，怎么这35岁了被裁员了，上有老下有小，也不敢回家里，只能每天假装出来上班，然后抓紧找工作。这不刚结束一家面试，算是小晃了。这以前不觉得，现在才知道20块钱一顿饭太贵了，我真不知道自己还能撑多久。我曾把完整的镜子打碎，夜晚的枕头都是眼泪，我多想让过去重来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不会让我来扫大街吧？他知道你失业了，你一个人扛着房贷车贷，他不想让你这么累，所以出来挣点钱。从小小的人儿着急着长大，现在责怪岁月匆匆一场。哎，师傅，你不能把扇听完没好啊，赶紧把扇挪开。好，快点啊！我被录取了，这是好事啊！喂，爸，你在哪呢？爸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找到了一个新工作，工资可高了。爸，我想和您喝酒，就咱爷俩。爸，这里啊。爸，我今天啊特意给你买了最爱喝的海蛭啊，今天开心，咱们整两口。来，爸，您尝尝。当时你结婚和他都是那东西，他肯见证咱们家所有的大事。儿子，你记住，人生没有过不去的坎，所有的困难都是暂时的，不要凡事都自己扛。我爸呢？好。哥哥，你可以当我的老师，带我去家访吗？为什么呀？今天我想去爸爸和妈妈家，他们结婚了。我们需要美好世界，糟糕也不能颠覆。好像是这个。爸爸，你怎么来了？16号，老师说要来家访。那进来吧，妈妈。这个也有一个啊，真贵。妈妈，我也有一滴泪，要为喜悦流淌。宝贝，我这不哭了啊。分享。爸爸，忙吧，要不你去找爸爸吧。你家还不在哭呢？哎，来了。学会在挣扎中体谅，学会在灿烂时回望，黑暗中的那个他仍独自抵抗，不能放下疲惫肩膀，也没有人站在身旁。对，我是宝。姐姐，爸爸现在有点忙，要不这样，你拿着这个钱去那边啊，买个冰淇淋吃，等爸爸一会儿玩完了过来找你，行吗？哎，你要乖啊，麻烦老师了。没事，哎，别乖啊。爹，蛋糕忘了给爸爸，一会儿该坏了。社交网络的样子，我不会难过。咱可得说好了，咱俩要是结婚有孩子了，你的心思只放咱自己家里。成人后情绪总反着表达，还有呢，你这都是跟上哭就哭吧，明天总要微笑啊。走着走着怎么脚步渐渐慢了，忙着忙着怎么生活变得拖沓，街角的酒楼推倒了，怀旧的人住在热闹繁华。爸爸妈妈可能就是太忙了。爱着爱着怎么爱人就不见了，想着想着怎么样子也明
姐姐，你是爸爸妈妈了吗？看到了。你们不开心啊？你们一起过生日了吗？嗯，可开心了，爸爸妈妈还给我买个超大的蛋糕呢。那就好，你送你就回来啊。爸爸妈妈，我等一会儿。后来我身边有他，身后有他。爸爸妈妈要是不离婚多好，我只是希望他们能记得我的生日。从前对妈妈说谎，翻山越岭只为能与你拥抱一场幻想，披上红妆。后来你去了，没事，你这不还有我这个大哥哥的吗？哥哥给你买大蛋糕，好吧？从前说无惧山海，用九百九十九张车票环游你的未来，只要你在。后来你把我归还人海。